Hello， 欢迎收看《毛起来玩》，我是今天的主持人西小瓜。那上两个礼拜呢，是我们的焦凡凡来主持的，所以我们会轮流主持，不是我们把它换掉了，我也不是就是临时来代班，我也是会一直在这里，只是我们会轮流的互相去配合的这个时间来去做主持。那今天呢是轮到我啦，然后这个节目也是新的，刚开播没多久，反应非常热烈，然后每一次都非常多人进来聊天。那今天我在这边也可以看到我们这个 app， 就是我们默默的 app 里面也可以看到跟大家聊天。如果你有想说的话或想跟我说的一些问题，我也是会及时回答你们。然后我们购物网的 Facebook 呢也是会同步直播。那我知道今天是礼拜二嘛，然后大家下班时间就是有一点无聊，或者是觉得下雨很麻烦，塞车很不爽，那你就把这个那个 app 打开，然后挂在你的那个手机架上，或者是一个那个支架上面，就可以看我们今天非常多好看的直播。那今天还是会有很多很棒的内容啦，然后听说大家非常喜欢看表演，对不对？ Hello 猪猪，猪猪 ，Hello， 为什么你两个留言的那个颜色是不一样的？你现在有换账号是不是？你有开小账在骂人吗？但今天真的很，大家一定要进来，因为今天有很多辣妹进，她们比较不是属于那种性感辣，她是可爱的个性女孩们，所以希望大家一定会喜欢她们今天的演出。那跟大家讲，你只要分享这个直播，一定会送你们非常棒的礼物啦。那因为我们本身是MOMO，就是什么都没有，只有钱，就是钱，钱很多。然后，所以今天呢，你们只要分享这个直播，就会获得好礼。这个好礼是什么，我就先不跟大家说。但我看完，我觉得我自己也很想要。然后大家 Jack 他留了一些可爱留言，然后哎，有人下来看 TTP， 没错，今天呢就是非常厉害的女团，来帮大家介绍一下他们资历好了。因为之前呢他们是这个日本出道 AKB48 嘛，那在日本开始衍生他们这个团体的子团员们还有子团们，然后呢台北的部分呢也非常荣幸有可以成为一个子团。那今天有非常多的团员也来到现场，因为他们最近发行了一些新歌。那没错，新歌就是要来跟大家见面然后宣传，可是他们出了新歌，我们还会好好探索一下他们内心的一些世界。如果你们想要问他一些比较你平常不会遇到的问题，可以问的问题都可以在直播上问，因为我本身就是不会去，你知道，让他们有时间去说啊，我不能讲这个，我都要问，每一题都问。经纪人他直接，我们刚刚等一下有买手铐，会把经纪人把他锁住，所以我们没有害怕哦。你聊什么，只是不可以聊那种说什么叫他露一些其他地方，这我们会寄一些存证信函给你。那我们今天呢，既然都已经开场聊了这么多了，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分享。那我想要知道现在的线上人数有多少人？很多人呢，今天多少人？108。在我们 Facebook 吗 ？Facebook 100。那我们的 App 的朋友呢？287。哇，很多人哎，300多人在看。哇，你们刚才一直看我，主持人还说你们刚才一直看我，没错，今天真的很久不见，但其实我还是有持续在上节目，然后但最近我也在培训女团。我的女团成员年龄都偏小一点，因为我这样才可以把他们一一的，就是打他们，你知道，受训就是臣服于我。因为如果你知道年纪太大，像我本人或者一些老妹们就比较难控制，所以我觉得他们基本上就是会好好的听我的指令。所以我今天也要来向这个女团来讨教一下他们培训的一些相关的一些课程，他们的内容。那有人说纯正信函有成员的签名吗？有，因为我们就是代表说我们全部人一起告你，所以如果大家喜欢的话也可以来锁定一下。那我来看一下其他人留言。哇，已分享很棒耶。有人问说诗雅今天有洗头吗？我刚刚是没有闻到怪味，但可能有隔一点距离，如果有的话我等一下会跟大家老实说。那我们今天二话不说，有人说因为喜欢 TTP 所以顺便喜欢小瓜，我觉得你很棒，顺便也是很棒的一个原因。像有些人他说喜欢 TTP 但不喜欢今天主持人，这样我可能就会哭。但希望还是大家要喜欢今天所有的内容，因为今天是我们这个毛起来的第六了、包括我自己那一集也算吗？没错，这是第一集。我是首集来宾，然后变第六集的主持人。
真的是很棒哎！那我们今天还是要继续的来锁定我们这个每个礼拜的这个猫毛起来玩。那我们今天二话不说，要马上欢迎今天的来宾，掌声欢迎 AKB48 TPP。没有念错吧？是 TPP 吗 ？TPP。啊，所以简写就是 TTP 嘛。对，还是借我来这边。你知道为什么要来这边吗？你要问我有没有洗头？不是，是因为我昨错，错了，是因为我昨脸比较好看。哈哈哈哈哈！还是要漂亮吧。我跟你说，头像都是这样子。哦，我对，我们都是偶像，我们都聊。我也是，是吗？我是偶像吗？搞不清楚。那今天你们发行新单曲叫做乌好好乌好好乌好好，这是一个可有一个可爱的手势，对不对？算可爱的，不过看到你们有这样，但还有学星星的部分啊，有对不 对？所以是因为有长得像星星的人，所以还是倍感荣幸，倍感荣幸。还是因为你们，因为你们每一首歌其实都有一些 keyword， 就是一些主要的关键字或者是一些动作，所以这一次就是学星星嘛。对，这一次的灵魂人物是星星。那我自己觉得，因为这首歌它是比较有点励志冒险的感觉。而且非常有活力，青春在一些海边山上拍，外面户外。那像是我觉得星星的出现就有点像是唤起我们内心的女生的那一股勇气。我以为是兽性大发，你们平常有在吃生肉是不是？勇气，勇气，对，唤醒我们那部分的勇气，然后就是大家起身，然后敢让它传达我们的活力这样子。而且啊，你们这个整个团员总共其实有多少个人？我们总共有这张选拔的话是16人选拔，那其实我们团员也是有研究生那些，大概有39个人。所以正式生跟研究生差别在哪？差别在于可以出唱片，就是老师会去评定那个标准，也不是说就是只有正式生可以出，就是我们每一张、研究生也可能可以出，对，我们每一张都会进行选拔，然后每张轮流，对，选出不同的。所以你们这个整个全部加起来有多少个人？39，全员39，对，全员39。那你原本是 48， 所以有九个被退团，是不是？有九个被退出了，可能下一次招新的人，我们就尽量凑到48才会符合的，要不然你会一直改。像有一个团体，他们叫告五人，然后因为他如果团员生病，就会改叫告四人。那我会就是团员是这样子，因为名称的关系。那我觉得你们最特别，因为其实我女团我常常会遇见嘛。那因为你们这个团员这里有16个人，你们签名好小哦，没有地方签了，你知道吗？那你们签名的时候有没有被规定就是不准签到别人的身上？但是大家还是会不小心画到别人头脸上，画到别人脸上，该不会就是雅恩吧？没有，会再签一张，没有。已经画了，他已经没有在上这节，他已经没有上。要被你们退出了。所以我知道，有被我知道。如果就是每个人这样轮流签，画到一发发现自己少一个通告，发现自己脸黑了就没有，就没有通告。画到少一个通告。啊，你们好严格哦。对，我们就比较严格。那因为今天真的是很开心，欢迎你们来上这个节目。那你们其实已经跑了蛮多宣传了嘛？那这一次其实发行这个歌。前面已经发了四首歌了吧？三首还是四？连同数位单曲的话，四首对不对？对。害我以为我做错功课。没有。因为我们其实之前有在节目上遇到，但其实我不太确定是不是都是你们。应该，因为我们很常变来变去，每一次几乎都不同。但我觉得你们是一个非常有那个什么规制度跟你们这个规格的。礼貌也是蛮好，就是你们腰其实都蛮棒的。你们每次看到人说你好，好像日韩的教育其实就是要这样，所以里面有一位日本人，对，麻油。Hello， 我叫麻油。你是说麻油鸡的麻油？麻油，你听得懂中文吗？我听得懂中文。那你中文学了多久？我中文学了3年了。哇，好厉害哦！他在台湾就是读书。对。边读书边参与。哇，所以语言学校不是，是普通的大学4年的。哇，他讲话很标准，总比我日本人不是，因为我的同学也是日本人，然后他来台湾九年，然后他回去日本以后，他一回来就说忘记了是不是？听不懂，然后我说谁，差点一巴掌给他下去，然后有时候再给我装，那你3年很厉害耶，因为像。至于就是他去，我觉得只要去国外学语言的状态上就会很快，因为像
子瑜去韩国，他就是六年，然后我还一直觉得说他应该还是不会讲，他说我已经来六年了，我就说六年就可以学完吗？因为自己像我在学英文学三个月、四个月或一年，像我学一年，其实我还是会有点不太清楚。应该你没有去到当地的国家。对，后来发现要去当地就可以立刻吸收到很多，所以今天我讲话可能会快一些，希望你可以加油。好，那你是？就想问一下，你在台湾有没有最喜欢的一些人事物，或者是最喜欢的状态？为什么不直接在日本出道？因为我高二的时候第一次来台湾，然后我觉得台湾的大家都很热情，然后就爱上台湾，爱上爱三，你三台湾，哦，你三台湾，爱上台湾，爱上了台湾，对，就这样子。那你为什么没有去日本甄选？没有哎，就是直接想要在台湾知道。那我觉得你很棒哎，是一个机缘巧合，因为愿意离开自己的家乡，然后来到另外一个城市发展，我觉得这是非常大的勇气，这是我真的崇拜你的，因为我自己不敢做这件事情，因为我不会讲那当地的语言，或者是熟悉，不知道怎么沟通，对，我是不敢跨出这一步的，所以我幸好我们都很和善。看得出来，还是有刀子，要拿出来啊！那你还是要再好好宣传 这次的专辑，因为除了你们第一首歌是《乌吼乌吼吼》这首歌，还有其他两首歌曲。对，其他两首歌，另一首歌是《奔跑吧企鹅》，就是也是动物的部分。然后你们都是有跟动物园联合，我们这一家自己都比较就是跟动物园有一些企鹅话没有了。所以下一首该不会是跟狮子有关，还是大象？先发出这个单曲，他希望木扎动物园之后可以找我们找你们合作代言，我们野心的部分。那你还有其他的就是最特别的地方？最特别，其实我觉得第三首蛮特别。第三首是 Hello Center， 因为我们之前有办一个叫做智力测验的比赛，然后我们就选出了我们最笨的，就是那考卷考最低的五个人。那我一定会进入这个，下面就是这五个吧。刚好我们都是聪明人。哦，是哦。对，刚好我们、就是、哪一个部分聪明？就是他考的是什么？对，他考的是高中的一些事情，就是地理、这么难，国学测左右，考数学，对，会有数学。考数学到底要干嘛呢？我现在就用手机算就好了。测验。OK， 只是一个测验智商。对。所以这次的 Center 听说他是最笨。听说是最笨的。考分其实他是大家选出来最，那我也想加入这个团，因为我智商真的比较低，因为我在狼人杀被骂到一个死，就是智商太笨了。对啊，你可以参与这首歌，叫做 Hello Center， 因为 Hello 就是你在 Hello。Hello Center， 哦，好时髦哦！所以因为这次的 Center 是就不在这，不在这，哦，今天没有来宣传，就脑袋比较不好，对，直播就不要带他。OK， 那因为你们这次除了 Center 是用智商来评的，但学星星的状态是谁来决定？星星的话是老师选出来的。哦，所以是长得像是不是？这个长相肯定吗？不是不是，那技巧是什么？学星星老师选的技巧是？应该是说他的一个入戏的状态。对对，他自己有没有把自己幻想成一个星星？星星动物的角色。对对对，事前做了分非常多的。像我们那今天就是我们单曲里面的星星，他今天没有来。对。哦，那请问今天到底谁来？怎么早先不是先走的人来？啊，你们是今天有代班的啊？那代班星代班，所以你们好。那我问一个问题，你们自己女生这么多，一定会勾心斗角。对，谁？你们自己目前没有勾心斗角。没，你刚刚你没有听到吗？没有听到他矛盾，他说没有勾心斗角。对，不是我们没有勾心斗角。对，哎，我跟你讲，他意识到我才上线。我刚刚不是跟大家说我这些甄选女团吗？就有一个妹妹跟你们的智商差不多，她说大家好，我是智来是什么？是有一个智力啊，智力的人，智力人，对。然后我就说那你英文好吗？她说不好。我说那你怎么跟爸爸沟通？她说讲英文。你说没有沟通不好啊，讲英文。然后我就说那你都考几分？他说我也没有很好，但都是第一名。我真的不懂你们逻辑是什么，所以你们团员没有勾心斗角。没有 OK， 好，没关系，反正我们等一下有另外一些游戏，还有我们还有一些审查，而且在你们出来之前我们已经做了一些各自团员到小房间做评比，所以等一下我们就会看到底谁才是那个 fake ladies。 然后所以我们今天呢
今天呢还是要来看你们的表演啦。听说你们有准备一首非常红的歌曲，是谁要来演唱？是我。哎、欸，跟我们，我们，他没心机，他没心机。我刚刚只想说，哦，我是演奏员。他说没心机，然后结果自己说这首歌是我表演。他干嘛举手？我是他是唱，我是弹。啊，你是弹。我刚刚宕机了。那你先来准备一下你的乐器，来，我帮你拿着你的 CD。不好意思，那今天其他人留下而已。其他人我来，小丁，你自己对于歌唱的部分，你其实最擅长的风格是什么？其实你也不用唱。你还不管你是蹲着还是站着还是怎么样，都是挡住我啊！你刚刚那我像一个小偷，我想说把我们节目当什么、啊？我想说我还更低调一点，没有低调吧？你应该要低调往后走。你刚刚那样，你要就是小偷啊你！我在太急，你看你怎么走？好好好，你赶快准备，我们这边比较小哦，可以带你们了哈。对对对，我们下次办个小聚餐。不好意思，所以你本身唱歌的路线是什么风格？哦，比较就是比较常唱的是英文的歌曲。所以你本身是有留学吗？也没有。那你讲话再给我讲 A B C 是不是？香港人。哦，对不起，啊，真的跟你道歉。我刚想要骂他一下。你的麦克风？另外一位。一起唱啊！那麦克风是直接来对对、啊，直接上来给我。所以你是香港朋友，对，哇，很棒。另外一位是谁？马友、嗯，马友也要唱吗？对啊，哦，好，那我们来移到这边，抱歉，来，我们要来准备来看他们的演出咯。所以，大镜头会拍到他们吗？只会拍他们，然后我们现在就是观众啊。好，那你们准备好了吗？好了，请开始带来这首歌《想见你》。学琵琶学了多久呢？我是从大概小学六年级，小学三年级学到小学六年级。三年的时间是不会算数的，还要我来帮他算，难怪智商的部分。那我们其实今天有很多问题想要问你们啦。我来这个游戏的部分叫做自首大会。所以会有一些尖锐的问题呢，然后如果我们在跟你说请自首的时候，你们没有往前站，就是比如说我说谁最丑，没有这样站出来的话，那我们这个名单一打开发现是你的话，我们这个我们改变，对，我们会有处罚，原本是说，对，我们会有脚底按摩的部分，来这边给大家看，这样子，这边要真的，你先帮我们体验一下，没有，我们鞋子很难脱，就是我们会有这个自首大会，因为脚底按摩要踩三下，好不好？那我先把这个放到旁边，那如果发现错太多题，我本人就加码，就会我们会。不是，我想说你们很辛苦，所以我们就是踩边踩这个，然后边打你们一巴掌。哇！我想，如果想看
赞的话，请大家分享。这标题看一下，西小瓜赏女团巴掌，所以赏起来。那我们今天的第一题，马上二话不说要来问喽。第一题是谁舞台上跟私底下形象差最多、最有偶包，请自首。有四个人，所以四个人呢、欸？可是里面其实只有三个哎、欸。啊，我来念名：雅恩，在，你很乖；林杰，很好。接下来两位，哎、欸，怎么没有你们的名字？不是麻油，是我们的迪奇。啊、你叫小迪哦，抱歉，是小迪，这个是错，哦错哈，对，请你们尊重我们节目，这样到底这样又是我问题，对不起，所以迪奇，哦，那你怎么，你没事哎、欸，那我拜拜，你想太多，好，你先讲，那既然大家都答对了，那就没有惩罚，但也要讲为什么你们平常会被认为有偶包，其实迪奇里头票数最高有三票，然后再来是林杰两票，然后雅恩是一票，林杰快演 gay 白啊，林杰。啊！啊！我以为他不只是看起来很 gay 白，我以为他是花了很多钱。开玩笑，开玩笑，没有啦，大家都要保养，像我有保养啊。那你为什么会被认为很多票？你们自己来帮忙说一下。我们自己说吗？柏林，请问你是在干嘛？背板是不是？被挡住了，知道吗？来后退，后退，来后退，直接来讲一下为什么迪奇。是因为我平常在表演的时候，就是我希望好看一点，所以就不会太闹这样子，就是会啊可爱耶耶，就是表演呜耶，啊做作的感觉，啊、对，差不多。他刚刚，哎，你有，那你刚好发现，如果你用麦克风收音的时候，他有没有在做作的感觉？对，他要变男生，好可怕、哦。所以后来。跟大家出去玩的时候，就比如说可能去吃饭啊，或者是练习的时候在，在吃午餐的时候，就会比较很闹很吵，就是没有人可以抓得住我的。啊、哦，就是落差比较大，是自然的落差，而不是那种做作。比如说有些人他是台上很放，然后一下来就是这样。太了，太拽了。那有人说林杰是天生美好吗？他真的是天生美，来跟大家解释一下。你其实没有偶包，大家只是觉得你长得像比较公主系列的，但你其实是偶包很重啊？你自己觉得吗？哦，台上的偶包，但我们私底下呢？很强，很强。哎，刚刚是日本人说吗？怎么了？什么意思？比较没有形象。嗯，跟大家比较熟，所以其实你们两个是蛮像。我觉得他的问题是一样，我星座一样，对。哦，真的、哦，对对对，关我什么事？我刚才没问这个、啊。对 ，OK， 他们两个星座一样哦。好，那我们接下来要问第二题了。谁的脾气是最差、最难搞的？请自首。三个是不是？来，我们站好，让大家。三位朋友，我看一下，可是这里有四位。有四位。Oh my god！ 来喽，迪奇，迪奇最少票，所以请你先下去。迪奇下去，迪奇下去。然后再来是思雅跟柏林是两票，请你们下去。有更多票吗？有更多票了。下去。哎呦，不送了。有一个人，有一个人他没有自首，所以他在这边我们会直接加成上去。没有自首加成上去，我们会直接变成385票。385票，这一位呢就是我们的麻油。你为什么脾气最差？大家说。我没有选你，我没有选你。为什么？那谁写他的？谁写的？我说，我说，你写的。然后这样写麻油。为什么？因为他是一票啦。我印象中他是一个，就是有比较有威严。那麻油，你他在讲的时候，你顺便脱鞋。对对对对对，这边开始加快，加快。对，加快，同时请脱鞋子。对。对啊，所以麻油只有一票是吗？他。对，就是你本人。我压力很大。所以他，哎，小心哦。没有，你小心曝光。你有安全裤吗？有、啊、那你们就尽量露给他看，看我来帮你们遮。所以你只是觉得他就是，我觉得是有威严的人，然后他本身就是
对自己的很多事情是很要求的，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会比较有自我要求，对对对，自我比较高这样，有想法，其实是那种很像学姐很有风范的那种，哎，是麻油的一票，对他其实一票。好，那我们要进惩罚了，请麻油上去。我真的很怕痛哎、欸。我们就是要痛，这个其实还好，它是软的，只是我们哎，没不行，怎么输了就是输，没有没有不行，没有没有没有，我知道你啊，我扶好了，怕被他粉丝骂，你扶着，然后你要跳三下哦，你先上去，对啊，好了，不行了，要起来，来了，一二三，一，你没有跳，你没有跳，你。明明你他没有跳，他只有把裙子这样翘，你也没水准呢。你跳，是你们没有看见。一二跳，啊！一下，这一下哦，三下，来第二下，可以连续快快的吗？你可以啊，可以快快的，哦三。你知道这个女生有多笨？她刚刚说可以连续吗？她自己还这样一二三，她其实已经跳了565下了，她已经准备跳了565下。谢谢你， okay, 好，对啊，等一下你先放着，有机会，你要不要待会再罚？再我看一下，你还有好多、哦。那我们接下来问第五题好了。好。我觉得第五题还好，我问第四题。第四题呢是谁？意见最多，最爱告状，当你知道最坏的那个女生，请自首。你们两个人吗？怎么又是我们两个？因为我就很爱告状。这名单没有哦。我们名单还有。还有没放出来？有我们吗？还是没有？好，再给你两秒，一二，好。那的确，我们里面有柏林有一票。一票。一票，那我们的诗雅，恭喜你获得98票。哎，我们有在某某台里又一起选。这是在座的各位，你获得是四票，但你们没事，我们先到旁边。我们没事，四票，所以还有一位没有出来自首，被写上去是我们的林杰。你必须要接受惩罚。你边脱鞋子，然后我先反问，为什么思雅最多票？因为他是队长。对啊，负责告状。不是告状，负责表达意见。建议，建议的反馈很多。OK。我可能会讲比较多要求。要求的部分。那个嘞，柏林呢？为什么大家会觉得有一票是谁投他的？告状就是我的兴趣，比较特别。说我兴趣是告状打同学，是谁？到底是谁？谁投我？请自首。被谁抓到？不是我，不是我，还是哦，我自己投我自己啦。哎呀！我们改一个方式，我们用这个打巴掌。啊 ，OK， 通伟啊。这是你自己投给自己，好做作。那别人会觉得说你有爱告状吗？其他的团员应该是没有，我觉得没有，我觉得他也是属于像跟我一样，就是那种会想要比较表达一些，所以为了更好的，OK， 就是只是多多鼓励的方向啦。对，那林杰，请你上我们的主吧台。新台，投林杰的是谁？我麻油，麻油。一个还一个，你先跳，然后我再讲。你边跳，然后边讲一下为什么你要投他。就是他意见很多。好老实哦。然后呢？没有，他就是长得那么漂亮，然后一直说我自己哪里丑啊，哪里不好看。对，明明就是长得那么漂亮。所以他是跟公司这样。这样子讲，没有，没有，他应该是跟团员自己讨论。为什么我今天那么胖？他明明就很瘦。不会啊。对啊，他就超瘦。就真的是实话。没有啦，来，请上我们处罚台，然后你来救他一下。好，你要跳。三下哦，预备 ，Go。很痛吗？准备。请开始。不好意思，我们时间来不及了。要跳吗？要跳吗？一，他有跳吗？有，我有跳，我有跳，我有跳。三，好，谢谢。所以你不痛吗？还好。那你就对于麻油这样说，你该我不承认。
他不承认，我还有吗？他承认。我觉得我还好啊。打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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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看哦。那我觉得，最猛的一题好了，好，我觉得我最猛的一题来，因为我们时间关系，原本有大概有98题要问你，那我觉得最猛的一题来了，叫做谁？因为你们的这个里面团体都会有适合谁是什么担当，以及长相适不适合在这里面。那最不适合出现在 AKB48 Team Taipei 里面的团员是谁？请自首。你觉得自己不适合出现在这个团体里？出去就输了。不要这样！可是我觉得我好，好可怜哦。还有嘞，其实里面有好多个。我好了，我好了啊！我还是不要好。你去一个队长，你可以说自己不是。对啊。还有，还有。3秒，3秒。3、2。小丽来吧，小丽来吧。3、2、1。好，结束。好，自首结束，有没有公布了？少两位，两，还有两个人没出，我觉得我们新来的出来了，来出来了，我们先来告诉小迪，他获得的票数是，哎，我错，是三位，有三位，还有三位，小迪是零票。啊，你就是，所以我不想踩这个，你只是站好玩的，对，他站好的。其实我们里面麻油你很棒，你有。3票，然后呢？其他有3位没有出来。我有3，啊？哦，还有四，哦，等一下，只有一个人幸运。三位其实就是我们的诗雅、林杰和柏林。你刚刚是骂脏话？我说你看，你刚刚讲脏话。所以麻油是对的，那投他请举手。哎，我写谁啊？我已经忘记。因为这题规定是不能写自己，一定是别人写，所以就两个，小迪跟那个林杰还有柏林为什么投麻油？因为你先说吗？因为他身材太好了。OK， 好好无聊的答案。因为我觉得他就是他学的舞风很帅，对对对，他跳比较帅，他是帅妹，对，他是帅妹，看不出来哎。柏林是同上，哦，所以同上，觉得他不够可爱，我以为他是日本人。啊，不会，我很爱各国人的。那接下来投思雅的，请举手。为什么？请问，因为青春活泼。所以她哦，所以她是古典美女吗？对，我就年纪偏老。我知道你大概25岁。那其他人是21跟19，你的确是拉垮了这团体。开玩笑，但台湾其实25岁还好，真的算才刚开始。他只是说状态啦，你不可以，不错吧？你没有，你刚刚露出一些老实，真的啊，对啊，所以要修正一下，你要可爱青春一点就会。那投我们的林杰的是谁？麻油，林杰，你们俩干嘛讨厌对方？互相嫌怎么了？为什么要投他？我觉得他真的长得太漂亮，对的，我先讲一下他漂亮的部分，然后我觉得他比较像是韩团那样，脸的类型要，所以比较适合韩国。那柏林是谁投的？谁投我？哎，打他！我的理由就是因为他声音比较低，哎，声音低就不能做梦了。哎，然后呢？那就。没关系啦，你只是声音低啊，啊他是老的。但没关系，请你们脱鞋，然后要准备上我们的惩罚台。那在他们准备的同时呢，我们其实你们一跳完，我们就要立刻请你们来表演。那大家也不要走心啦，因为其实今天我们真的是很考验大家友情，因为团体其实本来就是要互相的去了解对方。就像我的好朋友，我也会常常跟他吵架，可是我们越吵越爱对方，对啊，所以这是一件是很棒的事情，也不用因为这样然后大家不开心。那大家其实有留言留了很多，然后我觉得蛮有趣的，大家有说哦走心了，然后有人心疼，但真的是游戏，大家不要放在心上哦，他们这个其实没有那么的痛。然后那个这样，然后那个人，很多人说回去去打架，我觉得这意见提的蛮好的。没有，我们刚刚有约定好不走心的。好，那我们现在请柏林先跳，他等一下去表演。柏林是不是？那你先跳完。你先，就是礼尚往来，就是敬老尊贤先跳。哇！对，你先，不行，你等一下要去弹
弹吉他了。对，你先，然后你再去弹。我也跳一半了，因为我这边有伤口吧。啊，哎，还是我帮他跳，我帮他留下。对，谢谢。他负责。不是，他也没学，没有，他没有，他那个完全不犹豫，连演一下都不理。小迪帮忙。谢啦。其实还好啊。预备 ，Go。那连续剧。哦。你跳高一点，我真的是跳有在，我永远记得这一。永远之前，永远之前。三，加油！有没有开始后悔刚刚那么帅气？很高哎！哇，哇，太高了！哎，还有一下吗？没有，没有，换下一位。还有一下吗？我说下一位。下一位，下一位。刚刚是谁？他有你哦，对对对，有你。再帮我跳，再帮我跳。反正我刚刚我们分担他的就好。你们不要吵，请开始。吵死了！给我把这当什么？你架，跳就跳。听说你跳了哈，跳下下哈。请开始，来，林杰，一、二。三，林姐你很棒，你摆脱公主的情绪，你说跳就跳，你很棒。接下来我们一样来欣赏好听的歌曲啦。我们接下来要欢迎这个歌手是我们的雅恩跟柏林，他们要带来的是《星火》。那这首歌是你们自己练习很久吗？雅恩，我们两个人一起。还好，他说还好，他说、对，没有练习很久。但其实你们其实都会常常会练习不一样的歌曲嘛，对不对？那今天真的是首次来唱给大家听，来，准备好了吗？来，没关系啊。我们吉他手有点忙，不好意思。我们这个节目比较特别，因为还有要穿拖鞋的这个时间，所以我们今天尽量会在九点前结束，所以大家一定要好好的锁定。我们虽然时间会有点赶，但还是该走的行程就是表演，我们都还是会表演给大家看，所以大家千万不要错过喽。那记得要还是要大家多多分享啦，然后分享的话还会有小礼物会送给大家。那有人说今天这首歌是星火，是星星的星，你这个问题是说错了，是星星的星，不是，是星星，是星星的星。他是说那到底是哪一个星？星星空的星星啊。天上的星星的星，那我要当天上的星星。好，可以吗？带来这首歌《星火》。记得暖暖的夜。从此下来开始。怎么不好意思，各位，就是不好意思，广大观众，再次。谁规定的？谁规定？规定的。好特殊哦，来，开始。记得暖暖的夜空，记得你侧脸轮廓，记得沉默之中你把我的手紧握，那管世界以后会变成什么，可以不相信永恒，可以不在乎拥有，可以不理明天会有多汹涌，只想记住此刻我有多快乐。风吹过，遥远的星星快坠落，就只有我们看见它闪烁。为了却用力的擦亮夜空，投向你的眼中，我就将。我要我盛放心中快要熄灭的花火，我要我救火命中快要失去的英勇，我要我为你找到更好的那一个我，幸福像星火，一点就足够燎原今后，渺小的星火燃烧过才懂梦是什么，我这颗星傻瓜才懂爱是什么。谢谢。接下来二话不说，要马上带来另外一个表演，是我们另外两位团员，是由我们的林杰还有我们的麻油要带来的自编的舞蹈表演。好，请到我们这个位置上。你们原本的位置来了，准备好，老师音乐走。I'm so
天真的真的你们 PK 的非常厉害，而且我刚刚其实听到那个柏林其实唱歌蛮好听的，谢谢。但是因为中途有一段有鬼打墙吗？还是怎么了？我平常不是这样的。为什么刚刚为什么笑了？因为敲到吉他。敲到吉他。他唱完就。那雅恩的歌声其实是非常非常可爱的，你是负责担任高音的部分。对对对。那柏林就是低音的部分。有一段就是。我以为你是比较走那种浑厚，然后有温暖的感觉的声音。我觉得你是本身是原住民嘛。不是，我是混血的。那是在哪里？荷兰。那你该不会英文也很烂吗？那比较荒唐。那其实刚刚两位。那个跳舞其实我觉得完全吓坏妈友，完全一开始我以为你是一个非常可爱的女生，日本，然后就是比较啊男妹，然后结果你是一个完全那个跳舞的情绪就到另外一个境界。对，所以这舞蹈是你们编的吗？啊，我编的。你本身会编舞？对，真的假的？所以你在学舞蹈过程其实学了蛮多不同的风格。嗯，不同风格。那你学几年？好久了，就从国小一年级开始，我现在大四。大四，对，看不出来，所以其实这样算起来也是学了十几年了。对，哇，很厉害哎！我觉得他们跳舞都很棒，然后其实每一个团员自己都有自己的风格。大家有说想要多了解，我们下一次再请他们再好好聊天，然后跟他们深入的访谈。那今天还是要来玩游戏，虽然刚刚大家 PK 好笑，可是今天真的是要考验你的默契啦。毕竟女团嘛，女团就是需要的是默契，所以我们要来表演，不是表演，是比赛的项目是比手画脚，那会各选。你们要分成两队，分成两队，那你们要分哪两队？反正我们就这样子。好啊，那你直接切一半。那切一半，我们会直接先。你是这一半。好，我们切一半以后呢，然后我们会先由来，我们来，你们两个人呢去那边，两个各派一个 ，A B 组，你们 A B 组各派一个，好。然后呢，这边你们 A B 组剪刀石头布，剪刀石头布，剪刀石头布，然后石头布，好。这一次我们，那你们这边就是 A 组好了，好不好？你们是 A 组，然后你们是 B 组，那你们要派一个人来这边去比手画脚给对方，所以 B 组的人就要来拦截答案，懂我意思吗？那接下来请 A 组来派一位，你们就现在出去，我觉得应该是你先比，因为他会比较特殊，我怕他会看不清楚。那我们请 A 组的朋友来比，然后我们来抢中央。准备好了吗？所以我们两个是可以，我们是可以拦截的吗？不可以，不可以讲话。对，不可以，只有他们两个猜。但 B 组就要把 A 组的答案都抢走，才会算获胜。所以 A 组的人要努力咯。来，我们计时开始。星星，吴红红，狒狒，星星，什么？你可以比几个大星星？超级大星，金刚。猴子，四个字，有，长毛猩猩，小兔，你是不是会比啊？一二四，猴子，三四，兔，偷什么？猴子偷桃。好，我直接提示四个字，来，我们写一点，四个字，第三个字，吃，品尝，先开吃，开动，我说四个字，三跟四是一个，对，我现在在，我现在让你们讲话，我懂了。日本的寿司，四个字啊，回转寿司，回转寿司。我们 A 组，好，接下来第三题，四个字，吃。哦，好做作，什么意思？短发，我一起猜好了。什么？想被打。好丑一个人！好，我提示，迪士尼的。我猜到了，你们白雪公主。你干嘛？没事。
小心一点，柜子走光了。我们的 B 组又答对了。好棒哦！最后一题，最后一题，最后一题。四题哦。啊？神奇宝贝。四个字。哈利波特。啊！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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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好，我们攻守交换，攻守交换，换我们的，来，你们三个回来换你们，然后 B 去比。好。然后我们的 A 去猜。轮流比吗？一人四题，没有没有，就这样子。然后你去猜，好啊，最后一轮，好好好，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吗？好，好，计时开始。第一题，星星，二，圣诞节，闪，星，星星，星空，星星在，星夺，大夺，刚刚那个方向不好选，一，夺一，要夺夺夺。我们再写一点哦，哈。大小小下下小猴子猴子猴小猴子，哇！你们是笨蛋啊！他说你们是那笨蛋吗？那不是星星吗？那有星星。星三个字。我最喜欢看这种了。这个是什么？大星星。这个是什么？大星星。这个是什么？小星星。是谁说的？没有，我乱说，是谁说的？B 组获得一分。这太难了。第二题，哦好，四个字，四个字，后面两个字是。哦，看到了，对不起，换一题，换一题，换一题，谁在给我作弊？我一巴掌要下去。来，我们写一点哦，写一点，来，麻油柏林，对，四个字，四个字，四个字，鸟，小鸟，哎，裙子，内裤，小鸟为什么内裤有关？他要写，哎啊。飞哥传输哦！啊！飞主播，我居然会猜的人。麻油，不，我没有在玩游戏吗？好，换换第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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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后题。穿衣服啊，四个字。啊啊！晕船，哎，飞那什么云霄飞什么车？你都念完了啦，云霄飞车。你已经念了八个字了，云霄飞什么车，很多字，你答对了。但是我们这边跟大家说，获胜的是我们的 B 组的。然后呢，我们今天真的是很开心，所有的团员回到位置上。今天游戏也是玩得非常有趣，但时间真的比较赶一点点。那还是希望你们好好的，可以多多的宣传你们的新歌。这次的歌曲叫做《呜好呜好》。没错，那我们今天的歌曲就是非常的好听，然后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的支持他们。那既然都来了，是不是就要来表演一下？在表演之前，我们来先看一下我们的，看有没有人想要跟他们聊一下什么天儿，有吗？云霄飞什么车？云霄飞什么？云霄飞超车？有人说飞鸽传书日本应该不懂，你懂这个意思吗？不懂。因为飞鸽传书其实就是古时候的时候，大家没有 email， 没有手机，没有这种网络的讯号的时候，他们会写信，然后写完信以后叫一个鸽子说 go， 然后他就会飞，他就会飞，他就会飞去一个地方，藏在脚上面，对，他会把它绑在他鸽子的脚上面，对。对，但是会念太多。如果现在的话，那所以这是以前的古时候会做这样的事情，就是飞，比如说你跟一个男朋友隔太远，然后就会叫鸽子去，然后就在等五天，五天才有才飞到这样。对对对对，所以这是一个故事。那其实今天大家真的很可爱，然后我觉得很多人其实都有展现自己的个性，在平常可能试一下大家看不到的状态，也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他们新歌，所以他们现在二话不说，马上带来这首歌曲。好，那我们叫做呜好呜好，掌声欢迎他们，欢迎 AKB48 听台北的部分。手牵手，手牵手，寂寞没什么好慌，一起吃饭，让这场聚散，结结果也不能再怎样。你和他，他和他，各有各自的关卡，一起进房里开怀的唱，欢乐起的歌。幸福的自己。
掌声鼓励。但以为你们就这样结束了吗？错，因为今天呢，我们还是会有一些考验给大家。好，虽然刚刚大家听到我们那个，你知道我们没有麦克风，但你们都唱现场，我觉得很厉害。那我自己加码要给你们一个考验，毕竟女团嘛，我本身对于女团呢是非常严格的。我们今天要想说，你们今天熟舞步都熟悉吧，歌也熟吧？场地虽然小，但我觉得你们还是可以做得到，所以我们现在请上我们的道具来。我们一个人每个人都戴上眼罩，然后再把刚刚的歌跳一次。太恐怖了，是吧？然后我要看到底最后能活下来的是谁。所以我们现在会帮我们道具都移一下，我们把尽量把它移开，戴上眼罩。来，会不会撞到摄影机？我们会保护你们，撞到保护机器。我们会保护，会保护机器。我们比较 care 的是我们机器。来，机器比较贵。来，请大家戴上眼罩。哎，那我们要从哪里开始？从头吗？就从哪？位置先站好，我先站一下，我要感受一下周围。你不要吵，不要吵，要站好 ，Amy Boss。耶！不要那么吵，你们那个小碎嘴试试看啊！戴上眼罩，好可怕哦！来喽，戴上眼罩，我要检查，不准给我那边偷看，往下拉。这个眼罩很紧哎，这是几？对，我也觉得这个五吧。哎，我猜对了。我随便猜，拿黑胶来，他也知道这是臭娃，一清二楚。我随便猜，而且真的会哦，这个女的哦，通灵啊！啊啊，宫北茶、啊。来，我们接下来放这首歌，戴上眼罩的 AKB48， 金牌妹，哇好。怎么不唱歌了？开始，星星不想往前了。副歌要好好宣传副歌。我现在很不跳，先跳跳。跳出来，告知这真耶耶耶，让我和你的空气同尘飞。耶耶耶，呜吼呜吼呜吼。停！不要动，不准动。谁动的话，我们一人一巴掌哈。来，我们接下来请把你的眼罩打开，看看这有多荒谬。很难讲话。请问你们 Andy Pose 就是长相吗？我刚刚 Andy Pose 的部分。小弟怎么在那？小弟，你刚去哪里？我们的团位原本有站在那里，是不是？被对摄影机。对啊。你们自己不觉得是不是戴上来？我们回到位置上，戴上眼罩，是不是觉得有另外一种很不一样的世界？不知道哪里是哪里了。所以大家其实戴上，那位通灵小姐、柏林同学，我们其实今天真的很开心，邀请到我们的 AKB48 的听猜配的团体来子团嘛，然后来这边宣传，然后最新的单曲叫做《乌好乌好》。对，然后其实你们其实也刚办完二周年的这个演唱会，接下来还是有很多演唱会要分享给大家。接下来就是我们每个月会在乌梅剧院办我们的定期公演，然后十月份的部分，对，十月份有23、24、25、26，总共就是这四天都有，对，有六场，所以大家可以去购票，去哪购票呢？去我们的全场官方网站可以查询详细的内容。好，那接下来其实。也有看到你们有生日会的部分，生日会是什么时候呢？11月22号有
生日会的，对，有对，马友刚好十一月的生日会，一个寿星。所以十一月是刚好马友是生日的寿星代表，对不对？然后你其实也有分 A、B 两组啊，对不对？然后这是非常大家都可以去搜寻的，然后也希望大家多多喜欢你们团体。最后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要跟大家分享这个最棒的这个握手会，只要购买我们的 CD， 里面就会附一张握手券，然后你可以上网填写你想要握手的成员，然后之后三月十三、十四就可以来跟我们见面啦。对，那我这张里面有哦，没有，那我不要，我没有，我没有，等一下就可以握一轮了啦，我才不要嘞。那我其实最后还是要多多锁定你们的所有的频道啦，那也是希望你们今天玩得开心。那我是今天的主持人西小光，我们每周二呢也都会每周二跟周四周二就会锁定我们这个毛起来玩，希望下次你们再来玩好不好？我还想要跟你们好好多聊天，但这个时间不够了，我们下次见，我们拜拜。